今天是我担任中华民国总统第八年的第一天。七年前呢，我们抱着改造国家的初衷，一步步踏出改革的步伐，到今天已经走了相当长的一段路。那我们让台湾的面貌和七年前有很大的不同。其中一个不同，就是我们的国防自主已经不再是梦想。去年国庆日，我们看到永鹰号高教机翱翔在总统府的上空。今年的下半年，第一艘潜舰 IDS 原型舰也将下水。透过很多人的努力，我们向世界展现出台湾自我防卫的决心。另外一个不同，就是面对美中贸易冲突的国际经贸变局和突如其来的全球百年大疫，台湾经济逆势突围，在前瞻基础建设计划已创造的可观的内需，以及六大核心战略产业所缔造的技术优势加持下，台湾的高科技产业在全球供应链上树立了无可取代的关键地位。七年前，我们开始推动新南向政策。那么去年，台湾对新南向出口的金额是史上最高，达到969亿美元。我们不只是布局海外，也迎来了投资的大爆发。投资台湾三大方案以及境外资金回台，已经审查通过将近2.4兆元。而过去七年，外商加码投资台湾则超过了2兆元。这不只是代表台湾世界对台湾的信心，也反转了台湾过去产业西进的态势。那么七年前，台湾的绿能建设才刚起步，但就在去年，再生能源全年度的发电量首度超过了核电。到今年底，我们的绿能产业所引进的外商和本国投资将达到1兆元，并且将国际有经验的上下游产业以及金融专业带进台湾，让台湾跟世界进一步的接轨。前几天呢，我去启用了全国最大位于苗栗的海能离岸风电，以后大家经过苗栗台61海岸线的时候呢，远远的眺望离岸风机，就等于看到我们2050净零转型的未来。那么就在昨天，台美双方共同宣布台美21世纪倡议首批协定的内容，从贸易便捷化到中小企业的就业和成长，乃至于各项全球新兴的贸易议题。那么台湾跟美国将签署1979年以来最全面性的贸易协定。这不只是让台美的经贸关系迈向新的里程碑，也为台湾和主要贸易国家洽签贸易协定跨出了重要的一步。而面对中国的文攻武吓，台湾人民冷静不躁进，理性不挑衅。台湾人民展现出对民主自由前所未有的坚持，不仅让世界看到了台湾的韧性，也让国际支持民主台湾的力量变得史前无力的团结强大。当然，七年来我们所努力的其实远远不止这些。我要特别感谢坚守岗位的公司部门的伙伴一起打拼，尤其是守护第一线的国军、警察、海巡的付出，更重要的是我们2300万台湾人民的团结一致。这七年有成功也有挫折，改革会有阵痛，执政也总有许多地方可以做得更好，但是蔡英文的执政团队认真做事，也懂得反省，我们总是快速的调整，找出方法，扛住压力，解决问题，来因应国际情势的变局，回应民意的期待。我相信过了一段时间，或者是10年、20年以后，当我们回头来看这一段过程，可以更清楚地看到，这七年来我们重新定义了台湾，也让全世界重新看见了台湾不可或缺的存在。
各位国人同胞，虽然我只剩下一年的任期，但我不会因此而松懈。我的信念是，一年能做到的事就一年做到，一年做不完的，我们就用一年加四年进行规划，替台湾下一个阶段的发展打基础。对于后疫情时代的经济发展和民生课题，我们正透过疫后特别预算持续的调整，强化产业体制。行政院也倾全力解决缺工的问题之外，也会提出优化留才久用的机制，并且更将进一步提出完整的人才供应方案。我们要维持各行各业发展的动能，也要替下一个阶段台湾的产业竞争力提前部署。那么开启国门的台湾，更欢迎全世界的旅客，包括港澳和对岸的朋友，来体验台湾，感受台湾独特的文化魅力以及安全和便利。前一阵子缺蛋的问题，很抱歉让大家都辛苦了，我们也汲取教训，随时紧盯各项民生物资的供给跟物价，还有跨部会的整合因应，尽可能降低对国人生活的影响。那么现在是五月的报税季，今年的免税额的扣除额再次提高，来减轻大家的负担。接下来在政府财政稳健的前提下，我们会继续朝加薪、减税、增福利的方向来继续努力。除了顾好民生经济，关于破坏台湾的未来，有两件事情我认为是重中之重。第一，是维持台湾在全球供应链的关键地位；第二，是维持台海和平稳定的现状。现在俄乌战争仍在持续，威权主义的扩张、侵略并吞的阴影正在侵蚀全球的文明和民主体制，它更带来全球通货膨胀的压力和经济衰退的危机，冲击以后国际经贸的格局以及重组中的供应链体系。在这样的外在风险情势下，七年来我们努力调整台湾的经贸体制，从半导体到资通讯产业，从精密机械到物联网，乃至于绿能产业的潜力、生技医疗的实力，那么并借此打造优质的就业机会。那么我们也逐步的摆脱七年前透过中国走向世界的路径，让台湾制造用自己的面貌大步走向国际。更重要的是，我们有让国际信任的民主治理，结合领先全球的技术竞争力，完整健全的产业生态系。我们已经向全世界证明了，台湾是全球供应链体系中最可靠、最有效率、最安全的合作伙伴。未来我们要拿出更多更有力的行动和作为，来展现我们的决心，打造出更具韧性的经济和产业，让台湾在全球供应链中的关键地位屹立不摇。但是若干有心的人士刻意的认知操作，试图动摇全球对台湾投资环境的信心。尽管如此，我要向大家保证，台湾在全球供应链的关键地位不但不会受到影响，而且还会持续扮演更关键的角色。台湾虽然身处风险之中，但是我们绝对不是风险的制造者，我们是负责任的风险管控者。台湾会跟全球的民主国家和社群站在一起，共同合作化解风险。台湾已经是当前世界的关键词，台海的议题早已从两岸区域的层次成为攸关全球安全及国际繁荣的焦点，全世界都是利害关系者。因此除了既有的基础之外，我们也必须以全球的视野来处理两岸关系。现在全球的共识很清楚，就是台海议题必须和平解决，
战争不是选项，任何一方都不能以非和平的方式片面改变现状。从我执政以来，政府的立场很坚定，我们信守承诺，维持现状，致力台海的和平稳定。我们也坚守四个坚持，保障2300万台湾人民共同的利益和福祉。我们不挑衅，不冒进，也绝不会在压力底下屈服。维持现状，避免冲突发生，以对等的对话化解两岸分歧，促进健康有序的交流。这既是台湾不分党派的共同责任，也是两岸的共同责任，更是区域各国以及全球民主国家的共同期待。和平是两岸间的唯一选项，以维持现状作为各方的最大公约数，就是确保和平的关键之事。现在是国际社会对台湾最重视、最友好的历史时刻，所以朝野政党必须团结合作。我们对内可以因民主选举而竞争，但对外一定要共同守护中华民国台湾。台湾的民主不是从天而降，和平也不是靠卑躬屈膝得来。我还再一次的强调，要维护和平，必须强大自己。我们越团结，就越安全。台湾越安全，世界就越安全。前一阵子不幸过世的林淑雅教授，曾经在他参与起草宣言中写下了这一段话。他说：“我们在母亲的土地上自己决定想要什么样的国家，并积极改造它，这是尊严。”这段深刻的话应该被牢牢的记住。我很荣幸能够担任中华民国总统，和2300万台湾人民一起走过这2556天，我们风雨同行，一路自信坚定地走向了世界。我们的执政团队会持续地当民主自由的守护者，守护台湾民主自由的生活方式。执政团队更会持续地当国民生活的造福者，更努力地做事，创造更多的幸福，让台湾人民更幸福，让国家继续往前走。谢谢大家。